你猜一猜，哪一个省的森林面积最大？福建、江苏都排不上号。第5名，西藏1490.99万公顷。提起西藏很多人想象到的都是茫茫的戈壁。其实西藏的树木非常的多，而且大多数都还是松树和云杉，还没有人为的破坏，环境一直保护的都很好。第4名，四川2000万公顷，有诗云花虫景观城。四川的日照时长虽然不长，强度也不大，但是四川地处盆地，多雨水，特别有利于树木的生长，所以林木非常的多。第3名，云南2020万公顷。云南的地貌波状起伏，山高谷深，河川纵横，喀斯特地貌又分布的特别的广，这些都为动植物的生长和繁殖提供了得天独厚的超优越的自然条件。第2名，黑龙江2150万公顷。黑龙江拥有大面积的原始森林，是我国发展林木生产的最大基地，珍贵的树种很多。第1名，内蒙古2614.8万公顷。内蒙古的森林资源大部分都集中在大兴安岭的北侧山地，属于原始森林。